去这一段时间，国际间陆陆续续都有发布相关的资讯啊。那像我们其实在十月多的时候，十月初的时候也有发布类似的资讯，那也有要求国内的业者都要来进行检验。那厂商这次就是回报说，他把国内台湾这边的市场市面上效期内的产品都验完了，那发现有九批是不合格。因为蛋类它也是属于一种不纯物啊，但这个不纯物本身其实是可能有致突变性的风险，那只是说现在的科学证据没有办法很清楚它到底对身体有怎样的危害，如果因为基于风险的考量下，还是请厂商来进行回收。它我们这次要回收其实是三种药品，那总共要回收九个批号。这九个批号的药品总量大约是900万粒左右。对，它这个药品其实也是用在治疗高血压。它三种其实是差在那个剂量跟复方。这三个药品它其实在健保的年度申报使用总量大约是那个4000万颗了、啊。所以这次只回收900万颗，其实不会，应该是不会影响到它的用药，而且市面上还有其他的那个可以替代的药品。